那现在我们来讲关于 S 油的好处。那 S 油是好处很多哈，我们可以 S 油拿来呢做调理按摩的时候，摩手摩脚摩穴位，同时我们还可以用 S 油然后来漱口。那 S 油有三种，现在有第一种呢，在台湾最便宜的是和解的 S 油，和解 S 油哈很便宜。这样一瓶呢是800块，可是他们销售一次就要买4瓶3200。然后呢我们就买更高级苦心油椰子油。然后呢在大陆的淘宝也可以买到另外一种椰子油，更便宜。这个呢是大陆。这个大陆的椰子油哈、这个便宜。这个比那个和解椰子油还要便宜。味道呢两者都是冷压的。那这个和解椰子油呢是特别的香，那椰子油呢和解椰子油拿来炒菜吃的话呢比较不好吃，那这个大陆的椰子油呢来炒菜，它因为椰子油呢是温度的160-230度，所以适合经常炸的事实上就是椰子油，它是中链脂肪酸，它能够抗菌。所以我们拿来磨脸磨拿这个呢抗菌强。好，现在我讲 S 油的最高用处，就是每天3次漱口，让我们的牙齿里面的细菌坏细菌死掉，杀菌力很强。那我们的牙齿里面因为很多人用根管治疗，里面都中毒。根管治疗大家以为都很棒，其实根管治疗里面都埋毒来杀神经，所以是一种自杀行为。所以呢根管治疗是不应该做的。那为什么根管治疗的原因是神经痛，牙齿神经痛怎么办呢？用一招解决，来化解牙齿神经痛。那有说我鼓励牙科医师来学这一招，那他们就可以抑制这个牙齿神经痛的问题了，就很多人不用去找答案找不到。有的人的牙齿痛了以后呢就拔掉一颗，这颗拔掉以后以为会好，没有好。因为呢根源在左边，他牙齿痛在右边，他以为是右边的有问题，所以呢一颗拔掉两颗拔掉三颗拔掉还是在痛，结果后来是拔掉这边以后呢好了，其实啊都不用拔，按这里就会好。我这个机密啊，天底下的最大机密一讲啊，这个破天荒了，我这个应该得到一个大奖，我应该得奖啊！我来叫中医师，让中医师去发表，让中医师就得奖了啊。这个就是牙齿痛呢，就是去找它，这样用它的这样按这里，然后往上找，再往上找，再往上找，只要找它的阿是穴痛点，有时候不是一点，有时候2点、3点哈、这一点做完了，往上找，找到这边，去找它的痛点，那当然一定要按这边一翁穴，就是耳朵后面的这里哈，两个骨头中间凹陷处啊，这里按，那这里哈去按。那这样很多人都是头痛偏头痛的人，这里都按都有效。那一样牙齿痛的人也要按这一点，按这个玉峰穴用手指头这一按，效果能量大，因为骨头的导电能力强。好，这里把它按通了，把它按到不痛了，好，牙齿痛就消失了。那当然有一些特别痛，牙齿痛有两种，一种是每秒痛不能睡觉的，一种呢是咬台痛的，两种都会好。耐心细心，如果是每秒痛的很容易，时间很短可能3-5分钟大概好60-70%，按2次 OK 那个是咬台痛的话呢，那就要多次，那要好比较难，但是呢一样可以，就是如果一次按3分钟按3次可能就好了牙齿痛的话可能如果时间拉长会痛到上面来那如果时间短的话呢，就只有下面。好，讲完了。